高阶的介绍，还有它的一些就是产品的分享。好，我先介绍一下这张照片。这张照片是在这一次的那个创新之旅嘛，对不对？创新之旅。哦，创新之旅，对。这是在台中拍的。其实那时候有没有？其实我一心一意其实想要去上海，可是没有想到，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就去台东。对。反而其实会看到台湾其实真的非常的美。那时候其实我看到那么笔直的那么大条路，我就想要说我要拍这个照片。因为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在 New Skin 路上，其实每一个人都是随时都要准备好的，就是要准备出发起步。那我会觉得说，其实去年是一个还蛮特别的年，因为所有人都被困在台湾。对。那困在台湾，然后还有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其实会去思考说自己身边的人，还有一些自己在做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其实会变成就是梦想挑战、跟创新、跟突破。那这个东西其实也可以带到2021年。然后这一张是之前那个新风大会的表扬。以前其实，在早期的时候，其实 New Skin 的表扬其实都非常非常的盛大。这个是在那个台湾那时候，我好像表扬红宝吧，那一次还蛮好，蛮特别的是，你会看哇塞，全部都是人。其实你站到台上的时候，你真的会觉得说那是一种荣耀。然后下一张。其实我这一张，其实我要分享的，其实就是我们都想找到不平凡的自己。因为这一句话，我觉得很好，是因为前一阵子我在那个 Clubhouse 里面听一些创业的人，他们去讲的一些东西。很多人其实一直不断的去尝试创业，其实要的东西就是他觉得自己是不平凡的，所以都是想要找到那个不平凡的自己，因为没有人甘于想要是那么平凡的。然后这时候是你看那时候所有就是有进阶的人全部上台，然后大合照。然后再下一张啊，这个是那个香港年会的时候，很幸运的时候在出关的时候就遇到了 New Skin 的高阶。那时候呢，在润海耶，那时候真的很幸运，因为那时候有去过香港年会的人都会知道，那时候香港的海关呢是特别的通道给 New Skin 的所有的就是有趣的人，我们就在那边读到他们两个，然后就那边就是拍完照之后呢，说不好拍了，让他飞机都 delay， 对，都无法登机，就很幸运拍到。然后呢，因为其实这一张呢，其实那时候我会想到，就是说我这一次在做简报的时候，我找了好多我以前的时候的照片，然后我就在想说。我从之前加入 New Skin 的时候，我还没讲我为什么加入 New Skin。其实我跟本一样，就是还没18岁的时候就加入 New Skin 了，所以我那时候也是那个蓝色小本本，然后也是需要就是可能有那个家长签同意书，然后那时候是我姐偷签的。可是我那时候高中我就想说那时候高中生能用什么，然后反正高中生就用爱漂亮嘛。用那个冰河泥，然后还有吃 TRA， 就很想要变瘦，因为高中的时候很肥，我高中的时候60公斤以上，所以那时候我姐跟我讲说我要买，所以我那时候呢，就是用仅剩的那些零用钱就买了一堆的那个 New Skin 的产品。可是那时候呢，我仅当使用者，我没有去想要说我要在这上面赚钱。然后那时候，哇！怎么没看到？哇！很马赛克。哇！那时候呢，其实后来一直到大学的时候呢，我只有就是稍微可能随便就是可能想说跟同学分享，就卖了几条芦荟胶这样之类的。可是我现在突然回想，如果我那时候坚持一直分享的话，我可能就跟100万一样，现在也是100万。我觉得好后悔哦，那时候为什么没有坚持呢？对。那后来其实是到了30几岁之后，那时候就是我那时候的跟进我的上线，他10几年都没有放弃的跟进我。然后那时候就是那个 SPA 机跟那个阿平方，他那时候跟我讲了这商机，我觉得天哪，这东西这感觉很好用。然后那时候加上我很不想上班，因为那时候我很喜欢出国玩，我就可能1个月就要出国玩，然后每次都要想理由请假。
然后最后我就想说，哇塞，如果说我可以把 New Skin 做得很好的话，我干嘛还要想理由请假呢？我就不用请假，我直接在国外就可以做事业了。对，就我也在给孩子的。哇，瑞卡身材好棒哦！那不是我接的时候真的很拼，我那时候一个月可以卖到，这个是某一部分的产品，我一个月可以卖到100多罐的被毯。哇！而且我那时候真的，我觉得我现在想起来，觉得哇，那时候好厉害，我一个月可以卖10套的 TR90。哇！我在想说，天哪，我那时候怎么做的？我那时候真的是逢人就讲 New Skin， 然后看到他。哎，我觉得你很适合吃 TR90。我那时候我记得我有一年我去泰国玩的时候啊，我用英文在跟人家介绍 TR90。哇！英文突然变好了，哇！太远。所以就知道那时候我到底有多想要，就是在 New Skin 可以创造就是自己的财富自由。因为其实时间自由，工作辞掉就有了嘛，可是财富不够啊，所以还是要2个都兼具嘛。是。然后这一章其实我还要去提到一个东西，就是其实如何做高业绩，有一个东西就是专注。因为如果说你同时间你做很多的事情，可能就是可能又要约会，然后又要可能就是做业绩，然后又要看电影，又有很多的娱乐事要做的时候，其实你不够专注啊。你可能一天在 New Skin 的时间，你要想要在 New Skin 你要赚到10万块哦，你要花多少时间？其实就是因为我刚才就是看，就是请各位就是写说，你们希望月收入多少？刚才当中呢，有人是直接写月收入100万，那有人写年收入500万，那又有人，可大部分人大概都是写10万左右到15万，那有30万的。那其实你要想想看，就是说，如果是那样子的收入啊，你白天你要付出多少时间去工作？如果说你希望就是说，你月收入假设10万好了。如果你的工作投入的时间只有3个小时，你觉得可能吗？那个抢银行耶！抢银行可能会先被抓走。所以其实你一开始，如果说你想要在 New Skin 有那么高的一个收入，其实相对跟你的时间会是成正比的。一开始你一定会绝对是可能是投入，可能你下班时间也许是7点下班好了，也许你是忙到晚上12点的，甚至说如果你有国外的伙伴的话，你可能是忙到可能日夜，可能你可能1、2点都还在回讯息。所以这东西其实你也是要看你自己的心态上面，你自己花了多少时间，你花了多少的心力，你就有多少的成果。所以我就看到啊，我以前真的花很多时间，然后真的那时候成果就是真的那时候月收入的确都是有达到就是10万块。然后当然就是后来就觉得说自己觉得就安逸了，直到我觉得就是说到这一次的创新之旅啊，哇，没有。其实这个是我拍的，我觉得创新之旅很棒的原因是因为其实每一个人的心态，其实，在 New Skin 里面久了之后，真的会有一个公务员人员的一个心态，久了之后讲说，哎，反正就这样子嘛，反正就是3000分、5000分 OK。可是我们在 New Skin， 你要想要说，当初我们来做 New Skin 的时候，你设的一个标准是想要有财富自由。那你财富自由，如果说只有5000分的话，你可能一个月大概也只有大概可能5万块吧。那你要的，刚才我看的大部分都是10万、15万，甚至100万的。那这东西绝对是要做组织。对，所以其实也很鼓励，就是大家其实去创新之旅，因为我觉得公司很细心的，就是说他其实他做的每一件里面所有的活动，它都有它的一个含义在，都是让你自己其实会往你自己内心去挖，去知道说，哎，你到底来这里是要干嘛的？对，所有的伟大都是熬出来的，改变想法就可以改变生活。因为其实很多人其实跨不过那个坎啊，就会觉得说，哎呀，他这样会不会觉得我在推销他？可是你要想一个东西，我们不去跟他讲，他还是被别人扣砸。对，那不如我们自己来跟他讲，因为我真的有遇过，就是我自己真的不好意思去跟人家讲，结果可能过一阵子之后，我发现哇塞，他被别人牵走了。那时候就他跟别人买，他跟别人买。对啊，而且跟别人买这种更气。对，这个东西就是一个月收入多少。其实一个月收入多少，在 New Skin 当中是自己每个人可以决定的，不是说我们白天的工作一样，除非你是业务性质的工作，你的一个月收入多少自己可以决定。做高业绩，你当然就是高收入。
那 New Skin 的话，当然就是你一开始是很辛苦的，可是后面的呢，当然是组织如果倍增的话，你的收入也是倍增的。对。然后后面这边其实我要讲一个比较内心点的东西，你努力是为了什么？我觉得大家可以去想一下，自己努力是为了什么？财富自由呢，还是时间自由？然后我后面就放一下我家人的照片，因为这一次其实我会觉得就是说，虽然有一些人他有财富自由，可是他没有时间自由。因为你想想看啊，像郭台铭好了，他很多钱，可是他可能没有太多的时间去陪伴他的家人。那这一次其实我有因为前一阵子我朋友我们有去参加一个朋友的一个追思会，我那个朋友非常的优秀，从小到大都是那种反正就是台大的那个台大毕业，台大的大学优秀。那他的收入也非常的高，大概年收入是上千万的。哇！那像这么优秀的人，其实我们有时候会在想说，那他其实就可以享福了或是什么？可是他其实是收入这么高，其实他是很忙的，他没有时间休息，他也没有时间去陪伴他的家人。所以其实你们，哇，我也在专注，看。你们在努力的时候，其实你们真的要问自己，你们努力是为什么？你们工作其实有了财富自由，可是你有时间吗？还有一个东西，你有健康吗？在 New Skin 的人啊，其实很好是，至少如果我没有赚到钱，至少我们还有健康嘛。对。所以我觉得其实财富跟时间还有那个健康都是非常重要的。然后这个就是我的时间自由，我的时间，我觉得在New Skin很好玩的是，就是可以出国玩。哦。这个是西班牙，之前去西班牙玩。哦。然后这个是之前去。哇，好好哦。对，学门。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这个东西就是孝顺不能等。对。因为很多人也许不是我觉得是大部分的人不是出自于就是富有的家庭，很多东西都是必须要靠自己的。那很多时候其实要去思考一个东西，就是说爸爸妈妈为我们牺牲掉很多，他们可能在我们小时候他会省很多的钱，然后就是让我们要吃好一点的，或者是去补习班，或者是就是可以去参加什么远足之类的。那这东西就是你当然要在爸爸妈妈他们就是老去还能走的时候，其实多带他们去全世界看看。那这个是在那个美国的那个圣地亚哥海边，这是我爸和我妈。然后那时候看到哇，这样好美哦，赶快把它拍下来。然后这个也是在美国。对，我觉得在 New Skin 有时间自由，所以你其实有时候出国，你可以带爸爸妈妈，就是出国就是去一个月。对，然后刚才讲的是帮父母实现他的愿望，因为我爸爸很喜欢看棒球，所以我们去那个 LA 的那个老球然后让我妈妈去那个旧金山，然后这个就是然后。其实传统的爸爸其实都会一开始说啊卖呀，我不要买了，结果我爸最后是买的比我们任何人还少，然后会跑最前面，就说那时候我记得那时候我买了8双鞋子，哇！对，所以其实如果你有财富自由、时间自由的时候，你也可以这样满足你的爸爸妈妈，你可以激发他们的购物的潜能。我现在知道不要买1双，要买8双。然后这一张图呢，其实我觉得大家可以有一个，其实这一张就是时间价值，存时间。我们在 New Skin 所做的很多事情是在存时间。对，你看，如果说你1个月的收入是4.2万好了，在 New Skin 的那个蓝钻或者是那个是什么？环宇领袖，可能月收入是42万。那你如果说工作1个月的话，跟那个4.2万的，他工作1个月，4.2万要工作10个月，42万工作1年，4.2万工作10年，42万工作4年。如果你在 New Skin 很努力的工作4年啊，4.2万要工作40年，这样差了多久？36年，36年，这里可能有一些人还没有36岁吧？还是都超过了。
其实你可以存了很多36年的时间，36年的时间你可以做好多事情，世界很大，你可以去看很多东西，你可以去可以拍电影，可以去做舞台的表演，你可以去帮助很多人。所以其实你多了时间，多了财富自由，其实你可以选择你很多你不要的你要的东西，所以你的人生是有选择的。就像是如果你有钱的时候，你可以选择你要做商务舱啊，你也可以做头等舱，对不对？很多人他选择做经济舱，就是因为财富不够，对不对？对。然后有一个东西就是你有一份持续性的收入嘛，其实。这个东西就是会讲到，就是说每一个家庭其实都需要的。为什么现在很多人不敢生小孩？因为养不起。对。还有一个东西就是说，其实因为像我今天跟我姐聊嘛，她说他们家，这样会讲到我们家事情。跟别人聊，请说。就是有聊到，就是说他们家的橱柜要换，然后大家猜多少钱？厨房而已哦，柜子换掉而已哦。起码8、9万。系统家具，系统家具没错，那不是很好。对，那个是入门款、基本款。对，20万，对，至少20万。然后他说这个是基本款，我说天哪，也太贵了吧！难怪很多人就是宁可不要换，因为他就说他已经又再撑了5年了。可是他现在那个真的一定要换20万。你要想看一般人的家庭，如果说他1个月的收入只有4.2万，20万他要存多久？要工作多久？5个月。对，所以那要你可能不吃不喝，还不要缴水费、电费、瓦斯。对，那如果你还有小孩的话，你根本就想说算了，反正就是那个加减用好了，所以你根本不会去换家里的任何东西。旅游的话更不用说，根本就不会出国了。所以其实如果说一个家庭里面有一份持续性的收入是很重要的，可是我们要去思考一个东西，持续性不是你去工作才有的钱。而是一个被动式的一个收入。如果说在 NewsMint 当中呢，我们来看这个图，我们现在大部分其实90%的人其实都是在这边嘛，对，就是领薪水的嘛，有去工作才有钱，对，没去工作，或者今天可能就是家里有事情没去工作就没钱。然后有一些比较 OK 一点的，就是自己开公司。可是呢，自己开公司，他可能就是自己也兼那个公有，所有事情都要 take care， 所以他也是没有办法离开的。所以他这个东西，其实你有收入，可是你也是必须要在那边。就像是有些医生，大家会觉得说律师啊或者医生呢，要叫货了，3分也赢，3分也赢，接下来人家要 TR90。10号我就要来联谊。然后这种东西有时候会有人乱打，都没人打给我。你已经结婚了，不是吗？这个呢，自营公司呢，其实你就在想说，哎呀，怕我都忘记要讲什么。有一些人会羡慕医生、律师，自己开那个律师所好吗？很多人觉得那是高收入，可是他没有办法完全的离开。对，开那个诊所、牙医，或者是开耳鼻喉科的，他基本上你去看那个耳鼻喉科啊，因为有感冒的人就会去看嘛。你看了每一个，比如说王院长，他可能就是每天都在那边啊。他可能收入可能医生也还收入也蛮高的，可是他就是时间就是绑在这边，他是绑在诊所啊。他的所有时间就是看病人嘴巴张开，就是这样子，他生活就是这样子。单身联谊，哇，他就是这样子。那另外一个呢，其实呢，大家都想要当这个象限的。其实 New Skin 的伙伴们跟大家其实来这边创业，其实都会像是这一个。对。因为我们自己在做自己的组织的时候，其实就是在创造自己的公司。对。因为即便我们现在，比如说今天可能家里有事情，家人可能比如说老婆生小孩，你可以就是完全的去帮老婆一起跟她坐月子。对。你不用来，公司一样是在发钱给你。那很多东西，其实你在 New Skin 呢赚到钱，你也可以变成这个投资者。你可能做了一些股票啦、基金啦，那现在今年可能是比较危险一点，不要乱投资。最稳的就是这一个象限的，所以其实我们大家都是要往这个象限去前进的。
啊，这个财源广进的4个方法，利用下班时间。那这刚才有讲到，一开始的时候你在 New Skin 当中的话，收入跟投入的时间是成正比的。你不要想说你一天在 New Skin 可能1个小时，然后你想要赚到10万，这个可能100万都没有办法。哎，可以有，可以有。然后其实你真的就是你在一开始的时候，你还红宝的时候，你绝对你一定要一直努力的，你才能够真的达到一个财富自由。对。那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坚持下去，因为我之前有跟其他高阶有聊过，其实真的很多人是在 New Skin 当中，最后真的其实很难的就是坚持下去，因为其实我们在外面其实会。受到很多的，也不能说侮辱啦，就是就是可能很多人其实不理解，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要一直分享，还有再加上说台湾的市场，其实很多人没有那么的理解，就是传直销。可是这1、2年其实算已经还不错了，因为其实台湾的市场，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大家会投入微商啦，或者就是说网络事业，所以这一块其实大家是慢慢接受。只是就是说，你选择 New Skin 的平台，那你就是要坚持下去，长时间的累积赚钱的系统。哦，这个东西讲到系统很重要。我们今天这样的聚会也算是一个系统，学习的系统。所以你当你还没有。除非你已经变成了一个很高阶的人，其实还是需要系统，因为你要把人带进这系统，你才能达到你的时间自由嘛，跟财富自由。不然你就是要一直被绑在这边，因为要教你的伙伴嘛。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描绘奋斗的目标，每一个人都是要列下目标嘛。所以我刚刚也问说，你们2021的愿望嘛？有人说要上主任，有人说要上蓝钻。那有人说要那个买海景的房子，然后有人要拍电影，然后有人要自由自在的生活，然后有人要买车子。对啊，我觉得这东西，哎呀，这东西其实就是你真的要去把你的目标去明确化，你才会，因为我相信有一个东西叫做，我最近在看一个东西叫量子力学。所以，当你自己一直在想那个东西，因为有点像吸引力法则啦。当你一直想的时候，其实那个东西其实真的宇宙一个能量会帮你，就是放在那样子的一个环境当中，很多事情就真的会变成类似有点像心想事成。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整合人脉跟财富资源。因为其实我们现在很多其实都会是跨界合作，就像那个100万也有在做网红，跟有一些拍片的这些东西，其实也都是一个整合我们的人脉跟我们，因为很多人其实他们一样要刷牙洗脸，也要洗头洗澡，那这些东西其实他们是需要 New Skin 的东西的，其实就只是跟他们讲说换个品牌而已。然后台湾登峰有啊，看那个影片。哇 ，Candy 一起去。哇，对啊，你可以的，我蛮适合的。不能，你可以。可以啊，其实可以啊。只要能够出国先。你一定。2022年啊。2022年。不能出国，都给你10万块。对啊。10几万哎。10几万嘛。对啊，日本不就折10万？超棒，超棒。哇，那阿德莱德可以多少？哇，最起码15哦。那2个人就有30了耶。哇，又可以买8双鞋以上。对。爸爸说不要买1双。可以不要买鞋吗？可以，买海景。这个可以问他们有去杜拜。哦，对。哇。那时候有去杜拜耶，哇，30周年了，那时候。Oh my god。那时候他们杜拜是一个50万吗？还是40万？你觉得这个世界各地？你好像也带过我去。让我笑到合不拢嘴，对不对？他还吵着下次还要去。Whilst the team here in Adelaide are disappointed that New Skin won't be able to visit in 2020, we believe there is a new dawn, a new day, and a new life for New Skin in Adelaide in 2022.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again soon, and please let me know if Team Adelaide can assist to ensure the 2022 success trip is a great celebration
and success for Nu Skin and Adelaide.提前一天了，可以看可以吃。对。哦。一定要去。其实这个之前去年的时候啊，我在看到就是去阿德莱德的时候，我觉得我没有太大的感觉，直到就是我去了那个创新，就是10月去的创新之旅，然后听到就是有一些高阶的分享，后来觉得说好像自己要再冲一下了。但是再加上说现在其实今年原本的光速计划只到3月，对。结果后来呢？果真被我们猜对了，光速计划延到就今年整年到12月。哇！那什么叫做光速计划呢？那一定可以全部都可以去，一定可以去。光速计划就是以前我们考核主任是不是要6000分？对。 6000分对于很多人来讲就会觉得说比较遥远一点。对。可是2000分啊，现在公司就是要让所有人。哇！就是叫货了，他也要去阿德莱德，他会先上4个主任。这边，其实这个东西就是光速计划，就是只要你的第一代新推的有2000分，你就上主任了。天哪，超快的！那所代表的意思是什么上无敌快，那就也是代表就是你很快就可以拿到高收入。因为我们其实以前都会跟伙伴讲说。 哎呀，你如果说你只是卖产品，你能够领的就是分享奖金。对。那对于有些人，他可能就是目标比较觉得要高收入，可能要50万以上的收入，他觉得说啊那个分享奖金我看不上眼。这时候呢，你就可以跟他分享，就是其实2000分上主任，你可以领的是一个建构奖金5%到40%的一个建构奖金。其实这个对于很多人来讲是真的变还蛮多的。然后光速计划。 其实公司呢，就是有搭配上了一个4182，就是你卖4组，公司就送你1组。对。你卖8组，公司就送你2组。那对于很多人来讲的话，这个代表的呢，其实我在用画的，好的，写一个东西啊。如果说你这个啊，你4182，你分享4组啊，1组的产品呢？ 大概只要1万出头，哇，11500块。对。然后下面这个东西，其实对于很多，其实我们在做 demo 的时候，这个是非常好分享的。这个所有人其实都可以，就是都可以买，都可以负担的，而且也可以分期，零利率可以分期。到时候会变成那个，会变成是，对，会。天哪，超棒的啊！ 而且这个东西比你买单罐这样子其实还划算，因为它有打折。所以其实你分享了4组，公司就会再送你1组。对，哇。那对于你还没有上主任的时候呢，我们这一组的那个分享奖金，假设1组每1组的分享奖金是1000块好了，你分享4组是不是就变4000块了？对，4000块。然后呢，公司又送你1组。 11500的的产品，是不是就将近了15000多16000了？对，这是对于一个还没有上主任的人哦，就是你光分享，你就可以拿到这样子的一个零用钱。其实你可以去问你身边很多在就是工读生那些打工的，你可以问他说，哎，你如果说你利用晚上下班的时间去另外兼职的话。 你要花多少时间可以赚到15500？或者是，哎，现在 Seven 的那个时薪是多少？160，那这样子要几个小时？很多个小时，应该100个小时吧。如果
算1万6好啦好好了，，啦就对了，100个小时100啊个小时。那你要想想看，你有100个小时去 7-Eleven 打工吗？没有没有没有，对啊，然后这时候我就跟他推荐他可以吃那个卤配了。对，所以其实这个公司推这个就是说人气套装，对于很多的伙伴来讲的话，其实是非常容易的，因为这个是非常容易去分享跟购买的。对，因为对于很多人，他可能没办法去买那个制胜套装嘛，6万多块。对，可是呢，如果说这样子的一个就是小启动小的 TR，其实也是还蛮容易的。对，公司一样又会再送你。对，所以这一个大家可以就是把握公司所推广的这一个的那个人气套装，然后还有一个这东西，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因为就是说，其实美光机啊是下个月才会上市，你可以去问身边的人，其实大部分的人都没有。我们会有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是经营者，那基本上我们身边有一些甚至经营者他跟我们要，我们也没有。对，所以这个是一个全新的一个市场。如果说你可以把握这个商机，你跟身边的人分享，其实这个是你就马上就上主任了耶。对，等于是你4台对啊，4台吗？8台？ 8台就你还要想看说你也会教会你的朋友做同样的事情，所以这个东西美光机是一个非常大的市场。2000P。那其实我觉得未来大家也可以就是来办个体验会，可能你带来的人每一个人就帮你不会讲，我们帮你讲，他来体验我们就帮你成交，这东西是非常可以做到的一个市场。趋势来临，时间是我们的盟军啊，这个是我后来加了一个图。很多人其实因为疫情的关系，很多人其实害怕出去外面去做脸或是什么的，然后所以其实对，那你一台其实美光机再加上另外的那个精华液，其实这样子公司定价1万出头，其实真的很便宜。对，你看2024年的那个全球美容仪的一个规模是390亿美元，哇，那你要想想看，那你要抢多少的市场？而且很多其实很爱用美容仪的是是华人。对，那其实像华人全世界嘛，其实你要卖的，你可能不是你的市场不是只有在台湾，你的市场可能你在你的朋友住美国，你的家人住澳洲、住纽西兰，网络上帮他订或者是帮他注册他就可以了，然后你就听到哗啦啦啦，你就有奖金了。这么多的美容仪，New Skin 的美容仪真的很厉害。这个美容仪最大的市场是在亚洲，大概30% 的其实都是在亚洲。好，这一张我觉得也很重要的，每一项我都觉得好重要，这样有点太小。好，很多人其实都用过了 Lumi Spa。对，那来讲的话，其实很多人会后来会觉得说啊，我已经有 Lumi Spa 了，为什么还要其他的东西呢？对，我们就说把它洗成就是把皮肤比喻成一部车。Lumi Spa 呢，用就是把它当成是洗车，车子你出去了会脏嘛，就要洗车。然后呢，这个台湾没有上市的这个 SPA 机呢，你就把它当成是定期的维护，因为你要定期的维护嘛，你的那个才会使用的久。那我们的那个美光机呢，就把它当成是一个打蜡。那我很喜欢这个叫做行走的皮秒机，因为最近其实你们有在看，就是可能脸书上面广告，其实很多人去打皮秒，什么探索皮秒啦，或者是那个什么蜂巢皮秒。那打皮秒呢，必须有一个前提是你要不怕痛，因为这打得很痛，因为我打过，真的非常痛，无理痛。然后打的效果呢，它的所讲究的东西其实就是要让你的皮肤亮白，毛孔缩小。跟就是要直击你的皮肤的黑色素，就让你的那个什么斑啊什么东西不见。那这东西跟我们的美光机不是就一样吗？对。所以呢，如果皮秒的市场那么大呢，很多人怕痛的人，你就跟他讲说，我们有一台行动的皮秒机，你要不要用用看？天天皮秒。对，你可以天天使用。所以这市场真的很大，行动皮秒机。然后过来因为在 New Skin 很久的人其实都会知道，就是 New Skin 这54个国家。今天不是说你在台湾买，从台湾寄过去。你今天住在北美洲、南美洲、非洲、越南，
当地都有公司，你直接网络上帮他订货，就可以直接发展你的事业了。那我有伙伴在南非，他在南非就可以扩展他的市场。那我们也有伙伴，他即将要纽西兰的。对，那这个的话，其实你要想说哇，太棒了，而且是全世界这样子统一计筹的，你不是说这样分开计用的，所以我觉得这东西也不会因为你住在哪个国家，因为很多人可能就是之后你可能也会去法国，你可能也可以在法国就是 bonjour， 然后就跟他说，帮你刷刷脸，你就钱就赚了。刷刷脸。然后有个东西其实还是要自己的本身的信念，因为相信是起点，坚持是终点。因为你看这一张图嘛，很多人就是可能挖了一半之后，可能就不动了。那你真的你要一直挖，你要一直坚持下去，你才有可能得到，对，你才可以上蓝展。而且其实，在 New Skin， 我看到其实很多高阶，其实他们真的得到他们内外兼具的人生。而且我前一阵有看到有一个高阶，他在分享之前公司的海外旅游，讲到就是说公司包下那个凡尔赛宫。我说哇塞，凡尔赛宫哎，那么大规模，因为其实你光去凡尔赛宫，你就可以知道，可能你光在外面你要买票等排队进去，可能就要2个小时。对。那你要想说，一间公司竟然可以包下它，然后在那边吃饭。哇，好尊荣哦！300万，真的。然后这一张呢，这个呢也是我拍了另外一个高阶的角，因为那时候我真的觉得说，其实很多东西在我们心里面想，其实都只是空想。所有的改变真的要从你踏出第一步开始，你没有踏出第一步，你还是只是在你的脑袋里面空想。然后还有一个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是我最近的一个想法，一个人可以冲上了黄金或是什么的，可是你真的要一群人才能走得远，因为你想要的是财富自由跟时间自由，你只能借由系统的方式把人带来这边，让大家学习。你可以出国，可是我们这里有100万帮你带伙伴。对，那我也希望就是说，大家可以一起考核，就是这个阿德莱德，然后我要跟大家讲怎么考核。重要的来了，这才 detail。因为现在是3月嘛，对，是。那我们刚才是有讲说，2000分就可以上主任。对。那我们另外一个，比如说好了，现在还没有，还就是刚接触人，他可能就是你要的一个东西，你就是3月的时候上主任。3月上，你当然因为像现在现在3月11，现在公司很好的就是说每个月，比如说你这个礼拜。达到2000分，你下个礼拜就变成主任了。对，就是超快。7、14、21，你可能是在3月7号之前2000分，下个礼拜你就开始领建构奖金。14号变这个前面变成主任，你就过来就是变领那个建构奖金了。那如果说假设呢，我们就来讲好了，每个人就在这时候开始慢慢找，你觉得你在这5、1、2、3、4、5、6这半年当中，你可不可以找到4到6个伙伴一起考核，就是2000分？可以。那我会去把这边画出来的3月跟4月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你3月上主任，你4月是不是你在分享美光机的时候，你领的全部都是建构奖金，对，主任奖金，你领的钱是更多，你同样是领了分享奖金，然后同样又领了建构奖金，所以是不是要在3月的时候，今天有来人，你就要从3月的时候你要上主任，对，4月的时候一起来把握美光机的市场，对，那你的时候你如果这时候上主任，你4、5，因为我们刚才有讲就是那个阿德莱德不是就4个月的考核嘛，对。那公司很好的地方就是，你只要考核4个月，就是你只要有就是下面有4个主任啊，你就可以去了。那你只要出发前维持是红宝青金就可以去了。天哪，很简单啊，基本上公司，因为我听到会很兴奋的原因，是因为基本上公司是希望所有人都要去。Oh my god！ 所以其实这个是以往我们以前就是我们经营 New Skin 那么久，从来没有这么大的优惠要送大家去旅游的，因为这个东西真的非常非常的太简单了。那
光速计划大家可以把握，就是在这当中就是可以就是找到就是用光速计划2000分的试着上去。那我们当中当然有一些比较稳扎稳打的，想说啊怎么办？那我做不到那个找不到2000分的怎么办？那你就是我个人会觉得说，你可能就是你要找6个人可能会比较稳一点。对，每个月1000分，1000分，反正到这边的时候，你至少到8月的时候，你要累积到6000分。那你到9月的时候，是不是也有你的线也备齐了？对。那如果说你本身你就已经是5000分的，就是每个月随便都5000分了，基本上你去找到就是这样子的伙伴其实是容易的。所以就是大家要有一个 deadline， 就是921之前一定要去变成是红榜。对。然后基本上你如果这时候已经上主任，很多人其实后面你要去创新之旅，其实也是容易的，因为创新之旅就是4个月5000分。对，所以等于是你又可以去阿德莱德，然后又可以去那个创新之旅。哇！然后还有一个东西，有在录吗？那不能讲。有，不要录好了。喝红酒的，一定要去，因为我有一个很喜欢的酒庄就在阿德莱德，对啊 ，M4 酒庄在阿德莱德。我觉得去那边还有一个东西就是说创造自己的故事，而且很多东西其实真的你会一直去讲。那我觉得后面其实也可以请有去杜拜的那个李刚高级可以分享，就是说他当初去玩那个杜拜之后带妈妈去的回来的感动。我觉得真的很好了，那我就是希望大家就是一起去阿德莱德咯，这是我今天的分享。好，那我们再一次以热烈掌声谢谢 Andy 卡，再谢谢伟哲，谢谢岩浆。对，谢岩浆，谢岩浆，谢谢。那我们今天的会议啊，就现阶段的会议就到这里结束。那等会新来的贵宾不要急着走，把问题留下来，把满意的答案带回家。我们以热烈的掌声结束今天的聚会。阿德莱德可以去。